这里是热带雨林深处，想要在这里生存下去，就必须找一个干燥、通风的地方搭建庇护所。热带雨林是一个闷热潮湿的环境，但不管它再潮湿，总会有相对干燥的地方。山脊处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，通风干燥，阳光也能照射得到，是一个理想的居住环境。所以现在我要从密林深处出发，往山上走，走了差不多1个小时，终于找到了一个不错的地方。像这种灌木林里面的话，就是比较干燥，特别适合搭庇护所。在哪种环境就搭哪种庇护所。我要搭一个热带雨林专用庇护所。首先，我要搭一个能躺得下我的小床，床必须隔离地面，能有效的防止蛇虫鼠蚁的侵扰，还能隔绝地面的湿气。很快我就搭好了一个腾空的小床。哎，真舒服啊！现在就差一个顶棚就可以拎包入住了。我决定搭一个帐篷形状的顶棚，树枝插在土里，能增加顶棚的稳固性。在雨林里面，这个就是天然的绳索。在野外没有绳索，藤蔓就是最好的捆绑物。把主干捆好，还要横着搭一些树枝，会更稳定。接下来盖顶才会更方便。简单的修理了一下多余的树枝，很快我的顶棚骨架就搭好了。盖上芭蕉叶就可以入住了，还是相当漂亮的。野生芭蕉树在热带雨林随处可见。芭蕉叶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叶片大，防雨效果好，是用来盖顶的不二之选。由于叶片够大，覆盖面积也广，所以我这个庇护所很快就盖好了。这棚子终于盖好了，这芭蕉叶盖的防雨效果特别好，这样晚上在这里睡觉的话，不管它下多大的雨都不会湿身了。庇护所是搭好了，但是还差了生存必不可少的火堆。我周边的藤蔓特别多，就地取材。我决定用藤蔓搞一个绳索拉锯取火。这雨林的天气比女朋友的脸都变得快。你看，棚子刚刚搭好，就下着大雨来了。没问题，这个雨完全能扛得住，能保持身上的一个干燥的状态。这个皮给它扒掉，让它干得更快一点。干了就可以用它来做一个取火的装置了。把它晾干就可以用了。这种取火方式我还是第一次尝试，不知道能否成功，但我相信我的技术一定可以的。嘴上说着没问题，但实际心里还是没底，所以我决定多搞2根藤蔓备用，就等它晾干，能否取火成功就看这一把了。